大家好，欢迎收看11月5号的大台东地方新闻，我是方家伟。为了推广食农教育，台东区农业改良场5号特别举办了夯食农原立县的开放日活动，分享年度丰硕的试验研究以及推广的成果。今年特别邀请了部落伙伴以及相关业者和民众来互动，感受台东部落传统农耕的知识以及饮食的文化。为了推广食农教育，台东区农业改良场今天举办夯食农原立县开放日活动，分享年度丰硕的试验研究以及推广成果。今年开始针对原民部分有做一个原住民的辅导计划。那这一个原住民族的辅导计划呢，是针对一个生态然后永续方面的着眼。那今年开始我们跟花莲由花莲厂主办，然后我们台东还有高雄厂这几个尝试所合作在共同执行。今年特别邀请部落伙伴以及相关业者与民众互动，还有农业体验活动，适合亲子一同来感受。今天我们想说，我们台东地区呢，今年的主力是在纵谷县，就是纵谷县的阿美族，还有布农族的这一些族群。那我们进行各个部落的一个辅导，那我们希望把今年的辅导成果展现给我们的一般民众，能够了解说，原住民族他们的文化，然后他们的饮食有哪一些特色，能够介绍给大家。活动为台东厂精心筹备的年度盛事，现场规划有48个摊位、13种寓教于乐的体验活动，还有百项农特产品的展售，希望民众就有活动参与，了解食农教育。记者潘翠台东市报道。